上帝讲：要停止战争，承认我是上帝。我要伫万国列邦受尊重，我也要伫全地嘛受敬奉。各位兄姐，大家新年快乐，大家平安。今仔日是春节过后头一个主日，咱真欢喜，大家搁组织一只来敬拜上帝。咱要来吟圣诗，圣诗第一首，无行歹人的路，请咱起立，做一个吟圣诗第一首。请坐。这时，咱要压头动心来祈祷。慈悲疼痛的阿爸爸上帝，阮谦卑来到你的圣殿，要敬拜你、亲近你，领受你的话语教导。主啊，你是阮生命智慧甲气力的源头，也是阮患难中及时的帮赞。我免学到你的性命，因为你就是真理、道路甲生命。你创造天地万物，你的圣灵保护阮，时时照顾阮。我们感谢你，赏赐圣子耶稣基督，用十字架顶的宝血救赎阮，脱离罪恶的管辖，用伊的宝血洗清阮的罪，赦免阮所犯一切罪过，用仁爱甲慈悲做阮的冕旒，用恩典甲和美祝阮的心愿。主啊，阮的心切切羡慕你的义，愿要仰望你的慈爱，恳求你的圣灵、你的疼，即时进入阮每一个人的心，互阮重新得到气力，
伫新的一年，阮要弃旧换新，甲主同工同行，互阮愈来愈有主的样式，用喜乐的心拍开阮的目睭，扩展阮的境界，除去过去经验的阻碍，甲错误的认知的捆绑，热心参加造就、甲宣教的时间。主啊，恳求你，互阮伫你所安排的即份上，我靠你圣神的引带，尽阮应该做的责任，成做你贵重的器皿。教会各项的事工，愿你赐福兴旺。当阮拄着艰难的时，请你应允我，有充满圣灵的信心甲爱，有忍耐甲顺服，专心倚靠仰望你，相信你的恩典一定会够万用。主啊，我要甲今仔日的敬拜祈祷，以及蔡牧师讲道的信息，诚做芳芳的者献予你。愿讲的甲听的拢得到你满满的祝福。阮安尼祈祷无完全，我要用你教示阮的祈祷文，同心来祈祷。阮伫天的父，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成，你的意亲像天。阮日时平安予我，赦免阮的过犯，亲像阮也赦免过犯人。无你照阮行事，救阮脱离灭歹。因我万年年根拢是你所有，到代代无尽。阿门。接续，咱要来读启应文，启应第19篇，是圣诗后面第29页。启应19篇，诗篇95篇。来啊，恁着向耶和华唱歌。咱着到伊的面前，感谢伊。因为耶和华是大的上帝，最深的所在伫伊的手中。洋海属于伊，是伊创造的。来啊，咱着鞠躬敬拜。因为伊是咱的上帝。今仔日你若听伊的声，咱过来吟圣诗学罗上帝，圣诗35首，我心实在学罗，请起立。
请坐。继续要请献歌队来学乐，因的学乐诗歌是万米学乐唱歌。感谢献歌队用遐水的诗歌，带咱来敬拜阿罗主。这时，咱要来攻读上帝话一圣经《哥林多前书》第9章24节到27节，现代译本262页。哥林多前书第9章24节到27节。恁一定知影，是运动场参加比赛的人真多，但是得奖的只有一个，所以恁爱抱着得到奖赏的心来走。每一个运动员接受严格的训练，拢是为着要争取迄会败坏的冠冕。但是咱所求的，却是迄个袂败坏的冠冕。所以我只有按照头前的目标跑走。我阁亲像拍拳的人，每一拳拢无落空。我严格会锻炼家己的身体。是为着要完全控制伊，免得
我传福音予别人，家己颠倒失去资格。第二位的圣经是加拉太书第5章，中文译本292页，292页，加拉太书第5章16节甲26节。16节，我要强调的是，恁的言行爱顺服圣灵的引带，唔通满足家己本性的欲望，因为本性的欲望甲圣灵互相对抗，彼此对立，互恁袂当做家己所愿意做的。但是如果圣灵引带恁，恁就无受律法的约束。人本性的欲望是明显佮容易看见，伊表现是淫乱、污秽、好色、拜偶像、行邪术、结冤仇、三争、怨恨、受气、结党分派、自私、妄妒、酒醉、放荡，以及其他类似的歹品行。我以前捌甲恁警告过，即马佫警告恁，做即种代志的人，一定袂当成做上帝国的百姓。讲到圣灵所结的果子，就是疼心、喜乐、和平、仁爱、仁慈、良善、忠信、温柔、节制。这个事是无任何的律法会该禁止的。遐属于基督耶稣的人，已经甲因本性的一切邪情欲望，拢定制十字架顶了。既然圣灵互咱新生命，咱就应该互伊引带咱的生活。咱唔通骄傲，唔通彼此结气，互相怨妒。圣经以上，愿上帝祝福听伊的话去行的人。这是咱要请主任牧师、蔡牧师来传讲上帝的信息。木星系列第25摆，题目是节制，请大家恭敬来听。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伫过年前，咱都有讲过即个贪恋吼，拢总讲2讲吼。咱第一讲是讲到咱袂当贪恋的对象，包含财米、美色、名声、甲贪食。咱嘛提起着安怎对抗即个贪恋的一寡基本方法。然后咱顶礼拜有分享着要对付咱人生中间的贪恋。第一个操练就是知足，然后后手咱阁有2礼拜，咱即礼拜要来分享即个准则，讲节制即个题目，然后咱后礼拜要分享一个题目，就是简朴的生活，有知足，可会当准则，可会当简朴，咱会当对付咱生命中间的贪恋。今仔日要先来看。准则这个题目，要领受上帝话，进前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恳求你，这个时刻到阮三甲之地，流软阮的心，互阮的心亲像好土地同款，会当种落你的话。搁伫你圣神的帮助下面，我们结出好果子，来荣耀你，互人得到祝福。恳求主你帮助阮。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这个题目叫做节制准则。这个字的原文的意思是讲自我控制，是讲自律，就是讲这是一种约束家己错误的行动的规律，甲约束一个人爱享乐的情绪甲欲望。
啊，为什么圣经要甲咱准则？因为伊甲咱的生命特别甲咱永远的活命有关系。啊，咱看到这题目有人讲牧师啊，你应该爱伫过年前讲这个题目嘛因为咧过年的时拢较袂晓准则对无加几公斤但是我认为讲，若有失败的经验比较较容易警醒所以咱今日来看这个准则这个题目啊，首先咱看这准则这个题目，为什么会当带予咱真大的福气因为咱看保罗先生安尼讲伊先用一个譬如讲，伊讲既若斗力的逐项事准则这逐项事准则这个字会当翻译做接受严格的训练。既若斗力这是当时阵的一种运动那亲像咱今仔日迄个摔角，也是讲脚力这方面的运动要去参加这个比赛，这运动员伊讲逐项事拢爱准则会当讲逐项事爱接受严格的训练，然后爱自我控制。咱即马即个运动员拢变做真侪运动拢变做职业化对无？咱有时拍开电视，咱看到人咧职业比赛，咱看职业运动员看起来因咧做什物任何动作拢真轻松对无？咱譬如讲，我上爱看迄个棒球比赛看迄个大联盟的比赛，拢看因拢真轻轻松松，拢伫迄个棒球场顶面拢伫咧配喙烂安尼尔但是因真正要比赛起来，讲迄个能力真正真好迄控球的姿势，还是讲接球的姿势，拢会当表现了真好。咱想讲因这天生的嘛当然每一个要出色的运动员，一定要有上帝予伊真好的运数。但是咱要理解，即摆这职业的运动员，因拢要接受真严格的训练。而且一点仔拢袂当放松，毋敢若接受严格的训练应该安怎？佮凡事拢爱准则爱过一种真自律的生活，袂当伤放荡啦，袂当伤过放荡。你若万一放荡咱来理解咱毋通想讲体重加1公斤有啥物差别？对因来讲你若体重加1公斤因咧表现着可能会造成真无好的影响，所以因爱遵照医生营养师的吩咐去食食控制家己的身体，互身体用上介好的状况去比赛。保罗先生讲这运动员因遐尼济控制，遐尼严格的训练为着要得到一个啥？得到一个朽坏的冠冕。当时的这个冠冕就是讲，伊若得胜了，会互因一个过冠。这冠冕是用树叶用树枝绑好的。打伫的时阵真水，但是过无2工就孤打去保罗讲，因拼遐尼久，训练遐尼久，准则遐尼久，为着要得到一个会朽坏的冠冕。但是伊讲咱信徒伫信仰生活中间，若准则家己会当得到啥物迄个袂朽烂的冠冕。袂朽烂的冠冕，就是指上帝要互咱永远的活命。所以咱来理解每一个兄弟姊妹，咱伫信仰生活顶面，嘛爱凡事拢有准则，拢爱准则，爱过无论生活、无论徛起，还是甲人应对的中间，拢袂当随咱家己的欢喜，互咱的情欲支配家己，爱过一种准则节制的生活。咱伫人生的过程中间，有真侪这属灵的试探。如果咱顺着情欲野种的，咱的确对情欲顶面受败坏；但是咱顺着圣神野种的，的确对圣神受着永远活。咱拄则所读的第2段经文，圣神所结的果子中间有一种性质，就是准则。所以咱一定要好好来学习准则的功课。互咱会当得到迄个，会当领受迄个袂朽烂的冠冕。
牧师今日要甲大家分享3个部分，咱一步一步来学习。第一个部分就是讲，咱要学习准则的第一个部分，就是咱爱先去看咱生命中间软弱的所在是伫倒位，咱放纵会互咱放纵，互咱的欲念放纵的所在是倒位，然后咱爱严严来对付。所以咱要做的第一件代志，就是咱爱找到控制咱生命的问题到底伫倒位。每一个人可能无共款，亲像咱咧讲贪婪的时阵，有的人爱钱，有的人好色，有的人爱食，有的人爱啉，每一个人的情形无共款。但是你就是爱去找出你的软弱的所在，来改变，来控制。耶稣基督咧帮助人，拢是安尼哦。咱看见这圣经的故事，牧师讲过几啊遍。有一个少年做官的财主，伊来找耶稣。咱照咱世俗的眼光看，我这个人已经真完美啊！伊年轻，佫有钱，佫有社会地位，佫做官有权力。但是伊对伊家己的生命无满足。所以圣经讲伊用走的来找耶稣，看到耶稣，伊马上跪落。但耶稣讲：我要安怎做，才会当得到永远的活命？原来伊上烦恼一点伊遐尼有钱，遐尼有地位，遐尼有权力，但是伊烦恼讲伊袂当得到永远的活命。耶稣就对伊讲：你知影诫命嘛？毋通杀人，毋通奸淫，毋通偷窃，毋通做假干净，爱孝敬父母。伊对耶稣讲：这我自细汉到即马拢已经拢遵守啊。圣经讲耶稣目睭看到伊真介意伊啊。我讲这个人遐尼完美，但是耶稣嘛看见着伊生命中间有一个弱点，所以耶稣就对伊讲讲你佫欠一件，去卖掉你所有的产业，然后将钱捐予送乡人，你就有财宝积聚伫天顶，然后佫来跟对我。耶稣知影伊生命中间一个弱点伫倒位，就是伊产业真济。这产业济到哪捆绑伊的心啊，直到伊无法度得到永远的活命。所以耶稣来讲，你爱放下遐个，然后来跟对我。但是咱知影圣经中间记载这个人其实这是一个悲剧的故事啦。后来圣经记载伊讲伊忧忧愁愁离开啦，因为伊做袂到。所以伊明明知影伊家己的弱点伫遮，但是伊做袂到。但是第一步就是咱要训练这个准则的功课，咱要找出咱生命中间的弱点伫倒位啊。保罗伫遮互咱有一个建议伊讲人本性的欲望是真显明，而且佫看得出来伊表现伫下面有15项的性质但是保罗知影咱人拢足干巧对无也讲15项有讲到的大家会遵守万一无讲到大家就正康正胖要去做所以伊佫加一项其他类似的代志所以这保罗实在太了解咱了咱会当将这15项分做5个部分，咱来学习你来找看觅，啥货是你生命中间的弱点第一项就是关系伦理道德，特别是情欲的部分这是淫乱歹所行、邪动嘛翻译做好色啦这是咱人情欲的部分。有的人真正人真好，但是无法度克服伊情欲的部分。这有时阵咱会伫遮跋倒。这是第一个部分。第二个部分，关系属灵信仰的部分，就是拜偶像啦、行邪术这是咱毋通讲拜偶像，就是去敬拜别个神明尔。你若将有一个物件当作上帝。遐尼重要就是拜偶像，这咱来理解第三项就是有关人甲人中间的关系咱有可能犯着欲望顶面的罪比如讲怨恨啦，甲人冤家啦爱嫉妒人，爱怨恨人，爱生气，爱甲人相争，
爱分党结派，啊，佮爱去怨妒别人，哦，这拢是人甲人中间的即个欲望顶面的问题。第四种类，第四大类就是肉体的欲望，像爱啉酒，啊有的人款，即个爱车花宴乐，啊这咱看到今仔日其实有足侪这少年人嘛，无一定少年人有的中年人、老人嘛会受到网络啊这电动玩具的影响会袂失去，啊，佮有其他类似的代志，贪财甲贪名等等遮的啊，你也找出你生命中间的困境是安怎？你的弱点伫倒位？咱知影，特别是咱即摆社会真进步我感觉讲即摆现代人面对一个足大的挑战，就是这3C 用品，大家拢有手机啊嘛，大多数的人拢有手机啊嘛啊，有的人感觉手机我咧控制伊，我咧利用伊其实咱有时拢叫手机控制，你敢知影？我毋知你敢有看即款的感觉？有时你手机第二落地对无？你感觉敢有咧准咧啊，摕起来看，啊，都无人拍电话互我，开始咧准，安尼你就是去互伊控制掉的，啊，有的人无代无志就爱手机爱摕起来，改成做烦恼讲无这物件都活袂落去。所以咱来理解，这物件是应该是服务咱，咱做伊的主人，但是往往咱拢去控制，咱变做伊的奴隶啦。所以咱要好好去面对。啊，保罗将这人性中间的欲望来分做这5大类，你要找出倒一项是你的弱点。啊，当然牧师嘛要互大家知有一寡真严重、必须要禁止的代志，往往毋是咱想象的上介大的问题。譬如讲，遮讲的拜偶像嘛，还是讲行邪术，这甲咱的信用真明显违背，所以咱大多数的人拢应该袂去犯着。但是往往即款看起来无要紧的拢会诚做咱生命中间需要准则的譬如讲，有人贪杯啦，有人爱食咱想讲我加食一喙嘛袂要紧结果真容易就过头去这拢是咱爱准则爱注意的这个代志。这是第一步，找出你放纵的来源。第二项，咱来理解圣经中间咧讲准则准则是圣神所给的规矩的一个性质所以表示讲你若要用你家己的力量真困难准则啦，真困难自律啦，爱靠圣神来开力所以第二项，咱来恳求圣神替咱掌管，咱来操练顺服的功课。圣经拄则所读的圣经，甲咱讲既然圣神赏赐咱新的活命，就是咱的活命是耶稣基督牺牲赎回，然后交代圣神来做咱的保惠师，所以伊赏赐咱新的活命，咱都应该爱互伊引带咱的生活，就是讲咱爱受圣神的控制。意思讲咱毋通受咱家己的感觉、咱家己的欲望所控制，因为人的犯罪拢是因为咱家己的感觉，咱感觉这真好，你就去搞去譬如讲，咱看圣经中间，夏娃听到蛇引诱伊爱食迄个分别善恶的树顶的果子对无？咱看见着圣经中间安怎描述？伊讲迄个妇人人看起迄丛树仔的果子真好看，佮感觉真好食，佮通得到智慧，就真欣赏。所以伊拢是用伊的感官，用伊的感觉，你感觉我看起来哇真好看，应该是真好食，佮听讲食了会得到智慧，所以就真羡慕。伊互伊的感觉，互伊的想法放伫上帝命令进前。所以伊就无顺服上帝的话，去顺服家己的感觉，伊就抵到安尼就犯罪。咱的人生中间常常会拄着即款的代志，咱靠咱家己的感觉去做决定的时阵，
真容易陷入迄个危机中间。所以第一项，咱爱得到圣神的因素，第一项就是咱爱认罪悔改，因为这甲咱得到圣神有关系。圣经安尼来讲，恁每一个人拢爱悔改，而且爱奉耶稣基督的名受洗礼，通互恁的罪得到赦免，恁就会领受上帝所赏赐你的圣神。所以罪是甲圣神抵挡的。你若犹原有罪，你无承认家己的软弱、家己骄傲，安尼圣神无法度来掌管你，也是讲你拒绝圣神的掌管。所以咱爱先了解咱家己是软弱的，需要有上帝来帮助咱。咱悔改认罪，就有机会得到圣神的馈纳。第二项咱理解，咱要做一个决定的时阵圣神拢会提醒咱。所以咱爱顺服圣神，拒绝罪恶的捆绑。圣经同咱讲，你若倚靠圣神，治死罪行，一定会当存活。所以当咱受试探的时阵圣神会提醒咱，这件代志袂当做。有时咱的犯罪拢怪圣神讲话伤细声，其实是你内心的欲望伤大声啦。因为你若要靠，我拄则讲话，你若要靠家己的感觉去做选择真容易的陷入罪恶。咱看圣经中间有真侪只有大气力的人但是靠家己的感觉去行事的时阵都无受控制。比如讲，咱若看士师记14章到16章，记载一个人叫做参孙。参孙是安那？伊有上帝所授予伊真大的气力、真大的能力你看伊遐尼勇壮，会当即个拍倒遐尼一个对敌。但是咱看伊一生失败2-3回，伊拢靠家己的感觉。比如讲，伊伫亭那看到一个非利士，这外邦的查某囡仔，一看到一见钟情，就要娶伊。伊的爸母甲伊的老爸甲老母，拢来提醒，拢来反对，拢来阻止。伊无爱，伊就要顺家己的意思所以一生拢是安那，只要我欢喜，有啥物袂当？只要我喜欢，有什么不可以？拢是照安尼伊是做一个拿西尔人，就是李小人照你讲，伊是袂当去摸迄个尸体但是伊看到只屎内底有蜜伊想要食伊就去摸。照你讲袂当安尼，伊就是无拢顺家己的意念，顺家己的私欲。后来咱看见着伊佫介意着大利拉伊透露家己力量都真大的秘密，到尾咱看到伊目睭去用恶去惨死。所以咱来理解着讲，伊一生拢是一个安那，为着满足家己情欲，靠感觉去做选择，无要顺服圣神的引带。有真侪人拢是安尼，拢是顺服家己的感觉。咱看到真侪人跋筊为虾米沉袂落？就拢想讲，我佫我算一局就好，这局我就要来骗倒来。为虾米？你看你真侪少年人咧耍迄个电动玩具，爸母常常甲伊对话就是安尼啦，讲你毋通耍遐久爱休困伊讲我佫耍5分钟就好，叫5分钟变做5点钟。有真侪为虾米咱来拿大哭？讲我去食最后一喙就好。这明明袂当食，了因我去食最后一喙就好，食了我就无要食，佫食几道的。所以咱拢若靠家己感觉，靠家己情欲去做选择，就是会失败。所以咱来顺探圣神，拒绝罪恶的捆绑。但是较积极来看就是咱不断亲近迄个好的嘛。耶稣基督英文讲，人若是喙焦，都爱来我遮啉。这是耶稣讲圣神要赏赐互咱嘛。所以咱就爱常常去亲近上帝，亲近耶稣，常常注意属灵的代志。咱自然而然都互咱会当脱离迄个罪恶的捆绑。所以积极来讲，咱是不断去祈求领受，提醒咱家己，毋通顺探咱家己的情欲。这是第二项。最后一项要甲大家分享，就是讲，
咱来设定一个目标啦。任何代志拢爱设定目标，一个有目标的人，佫较容易去学习准则的功课。所以保罗讲我走，毋是不像是无定向的，我走一个方向。我拍拳毋是亲像咧拍空气，我是有一个目标。因为伊有目标，所以伊会当用即个目标来迈进。咱若人生无目标咱就是茫茫渺渺。但是咱若当设定一寡目标咱用即个所差标来跑走的时阵，佫坚持到底的时阵，咱就一方面咱会当学习迄个准则的功课。因为我为着要得到迄个达到迄个目标，所以亲兄弟姊妹，牧师期待咱伫新的一冬咱拢为咱家己做一寡目标，为咱家己的生命做一寡无论是你的身体，还是讲你的灵性，你要做一寡目标。比如讲，有个人为虾米减肥袂当成功，就是伊无目标嘛。我知影我应该减轻，但是我无目标。你若设定一个目标，讲我一个月减1公斤，你就较准则。相款伫属灵的代志嘛是相共。你会当家己设定一寡目标，我一天要用偌济时间来亲近上帝。我要去参加教会的信仰课程。比如讲，咱今年初到即马，咱就有开设即个祈祷的课程。后手阁剩2讲。3月份开始，咱伫3月初9有一个全教会灵修会。然后，这为什么要办这个灵修会？就是要接续咱伫3月底，咱开始有一个以弗所的查经班，拢总17周。咱会当家己设定一个目标，这17周我拢要参加，灵修会我嘛要参加。用安尼设定目标搁伫大家来帮咱下面你就比较较容易锻炼家己准则的功课。因为咱有这个目标向前去迈进，亲像保罗同款。伊为着达到这个目标，伊就准则家己、控制家己、坚持到底。所以咱诚做一个有目标的人，咱就哪来哪学的准则这个功课。所以今日甲大家分享3项。第一项就是你要找出你的弱点；第二项你要学习顺服圣神的引带；第三项咱搁设定一个目标，我确信。咱会当哪来哪合上帝的心意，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阮今仔日伫你的面前学习准则的功课，阮求主你帮助阮，阮真实明白，阮生命中间的弱点伫倒落，有圣神光照阮、引带阮、保守阮，阮有气力来拒绝罪恶的捆绑。阮也相信也恳求主。你帮助阮，会当互阮对今仔开始，伫属灵的顶面设定新的目标，互阮用所差的标来迈进，阮的生命哪来哪合你的心意。阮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咱继续要来吟圣诗。317首来回应上帝的听。你若欠缺真失望，请咱起立。
请这时咱要来奉献，也袂听添油马卡的来宾，请添好交收奉献的即时，即时来奉献。全能的阿爸爸上帝，你是阮的牧者，阮无欠缺。阮感谢你赏赐阮丰盛的活命，永远的活命。你拣选阮做你的囝儿，你的圣灵保卫师，保守看顾阮。阮的身体健康，阮的财前，阮的运势，阮的金钱，拢是你赏赐的。阮即时要甲淡薄的金钱奉献，互你做教会做圣工的路用。阮安尼感恩祈祷，奉主耶稣的圣名，阿门。请坐，要来报告。本周特别事工2月16到17，皮牧师要带领青少年牧区青少年甲社青的家庭101人，要到杨梅埔心农场举行青少年牧区的宴会，愿上帝赐福保守。野外礼拜消息，3月初3是本会设教106年的纪念主日，咱要去淡江高中
举行野外礼拜，也未报名，请较紧去办公室报名。第三，全教会灵修会，3月初9拜六，咱要举行全教会的灵修会，要请邱启荣牧师来专讲迄个初代教会的背景，请大家较紧报名，报名费是100块，包含午餐到讲义。咱来看第6页，献给第6页装备的课程。所以咧，造就班为2月14开始，到4月初1有6堂课吼，早起9点到10点。请4月28要受洗的兄弟，甲郭医生干事来报名。其他团契消息，请大家家己来看。这时要请蔡牧师来欢迎来宾，甲牧养的代祷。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我首先来介绍第一遍，甲咱做伙敬拜兄弟姊妹哈。遮有一对夫妇哈 ，Scott Polan 跟 Angela Yan， 应该是遮哈。欢迎哈，因是对旧金山转来哈，旧金山转来哈，欢迎。其他到第一遍来甲咱做伙敬拜兄弟姊妹，无介绍着。好，郭龙长，郭龙长老伫遮好。牧师特别要大家提醒吼，咱3月份有真侪重要的事工要进行吼。3月第一主日咱要野外礼拜吼，咱伫本堂只有第一堂礼拜吼，剩下咱拢会刷过同安中学吼做野外礼拜吼，请大家报名参加。阁有3月初9，牧师拄则有讲过，咱有全教会灵修会吼，主要是要接续咱所要进行的查经班吼，所以请大家踊跃来参与。这时阵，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阮恳求你赐福保守看顾，用你的圣神来引带保守看顾阮，互阮每一个人哪来哪合你的心意。阮中间有肉体病痛的，恳求主你亲自医治；阮中间有心神软弱的，恳求主你亲自安慰。也互阮伫教会生活中间。学习彼此相听，互相扶持。求主赐福保守看顾，互阮有合你心意的教会生活，也互用你的名所设立的上灵教会，哪来哪进步，哪来哪合伫你的心意。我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咱起立来吟上营圣诗511首。吟诗说，请蔡牧师来祝祷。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感动、扶持相通，常常甲恁伫地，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
请坐，密道下温共受车欠。